Nung min na. Nung min na. 一年四季不得闲，农民难，农民难，地里收获全靠天呐。农民难，地里收获全靠天呐。连阴雨地里庄稼，可是收不及，真可惜，这钱的全烂在地里。通通的辣椒被水泡，真是可惜。我的那个天哪，天一下雨，农民急，措手不及，身体也不行啊，差点累岔气，夜里怀的妈忙着发愁哩，孩子不帮忙啊，全靠我自己呀、啊、眼看着麦田的庄稼毁在地里，我受不及，春下地里踩了两脚泥，天一下雨各种活干也干不及呀、啊、你说咋努力，你说咋努力，吃过了多少苦、哦哦哦、你可知当农民我受过多少屈，吃苦受屈全都没说的，老天哪，该也受成你咋下雨，辣椒收不成啊，全都在地里，天气一预报明天会有雨，让人焦又急。
发霉呀，辣椒坏地里，再下雨弄不好，今年还会哩。城里人在吃饭，农民在地里，吃苦受累，谁给咱评评理呀？我的那个天哪！庄稼全靠天，庄稼全靠地，秋天也现在不下快来得及。庄稼收家里呀，麦子种地里，到那时你再下没人埋怨你，就这样下下去，让农民咋弄哩？这一心不会完，也就差不离。老天若有怜悯意，让俺把庄稼收回去。一出太阳，你停一个月，你再下，农民都会感激你，我的那个天哪！2016年，眼看秋收已过完，玉米棒子一晒干，脱离之后入两圈，本想拉到那街上卖，一问那价格就气坏，收购价格真是少，一斤那玉米卖5毛。辛辛苦苦种一季，所有的辛勤全白费，一亩玉米800斤，400元钱还不真。种子发挥60元，除草剂也要钱，浇地发费100多，80元钱去收割。白玉米去脱离，人工的成本没话题，这样算来又算去，一季的功夫背进去呀。